隐身涂料吗？据说只要把它涂在物体表面就能实现隐身效果，这么神奇的东西真的会有吗？而且还会一秒变透明，还是打个电话问问我表哥吧。你好，表哥，能不能帮我搞点涂身饮料？好的。据说这是从霍格沃兹花高价买回来的。下课不？这两个看上去平平无奇的，真的能隐身吗？小伙伴，你们觉得能成功吗？点个小心心，开始验证吧。表哥说这是秘密配方，为了防止泄密，需要混合使用。这看上去也没什么特别的呀，先用手腕试一下。快帮我看看隐身了吗？哇，真的变透明了！你们看，真的会隐身。要不做一件隐身斗篷？嘿嘿，隐身斗篷我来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终于涂好了，但你不仔细看也看不出个仔细来。谁敲门呐？隐身斗篷，让我来试一下。小伙伴，现在是不是只看见我的头？看不见我了呗？太好玩了！要是出去外面，岂不是别人就看不到我？出去！哈哈，大家都看不见我。谁乱敲门呐？啊？这隐身斗篷呢？怎么不见了？去哪了？什么东西？这枕头怎么被飞起来了？阴森森的，什么东西啊？哎，还是不找了。原来西西真的看不见我啊！这可是表哥新寄过来的荧光面膜，涂在脸上可是会全身发光的，赶紧藏起来。藏在这里，没人发现吧？西西的好东西也太多了吧！用一点没关系吧？这荧光面膜怎么这么黄？小伙伴，我发光了吗？哎，怎么好像你们没有反应啊？我的脸怎么变黄了？不是发光吗？果然是小高把我的隐身斗篷拿走了。喵耶！